第一个呢就是什么呢？我不知道为什么啊，有很多人买这个 Lululemon 的股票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月线啊，这个标的啊，大概几周之前我们有一位朋友在推特上问我当时他问说这个标的是不是？当时这个标的可能还走在这儿吧，就大概在这个位置。他说这个标的是不是个大顶啊？这个标的肯定是一个大顶啊，这个标的是一个标准的向下倾斜的头肩顶啊，这个头肩顶非常的吓人。为什么吓人呢？不仅它是向下倾斜啊，向下倾斜就是这个头啊左边比右边要高啊，这是第一点。第二个呢，你可以看啊，它每一个下跌越来越什么猛烈啊，这个就非常的吓人。大家看啊，就这个角度线它什么？它不是别人的下跌，它越来越缓慢，它是越来越陡峭的啊，这就特别的什么 dangerous 啊，它是一个特别 dangerous 的股票，说明什么？它就是永远没有下跌完啊，就是不要觉得它没有下跌完啊，说明它真正的下跌还没有到来啊，我估计这个标的可能会这样。好，这是一个比较麻烦的事啊，所以说这个标的希望大家不要去参与啊，不要去参与，千万不要去买啊，好吧？这个标的可能未来跌到个90块钱啊，80块钱啊，收益还非常的遥远啊。但是这个大家知道，这个标的有一个非常大的问题，还有一个什么问题？就是它没有概念，这是一个非常讨厌的事情啊。在 A 股里和在美股里都是一样的，全球各个国家买股票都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你这个人要有概念，你没有概念你就很难炒，懂不懂啊？因为这个标的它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纺织品，它是一个卖裤子卖衣服的啊。其实Lululemon它本来主要就是卖瑜伽裤，当然它现在好像也卖鞋子了啊。我已经很久没有去逛了，为什么？因为这个东西我夫人不是很喜欢啊，因为这个首先我相信应该没有男人买这个吧啊，应该没有男人买这个牌子吧，我也不知道它有没有男装啊，但是我相信应该没有男人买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它有个非常大的问题是什么呢？就是它的设计非常的老啊，我不知道有没有人 care 过这个问题啊，因为我是特别研究时尚的啊，大家知道我这个人对时尚特别敏感啊，就好看的衣服和难看的版型我一看就能看得出来啊，就这个衣服它的版型特别的老实，大概是50-60年代，就它这个瑜伽裤穿上去会让你这个女性的这个臀部啊特别的像一块长方形啊，如果你的臀部特别大的话，就会像一个长方形的肥皂啊，特别的丑啊，这个特别的丑，它不像那个 ins 风的那些翘臀裤一样，它这个会让你的臀部特别的丑，所以说这个裤子，我昨天说了一句名言啊，说这个裤子特点什么呢？就是啊，穷人是买不起的啊，它一件瑜伽裤可能700-800块钱啊，贵到1000多啊。富的人呢根本看不上这种垃圾啊，都涤纶的东西谁买啊？然后呢，美女们呢是不会买，为什么呢？你这个臀型好看的人穿这个裤子，就会让自己的臀型就和那些90岁的大妈是一样的啊。所以说穿这个裤子的人一般都是小屁股啊，小屁股，然后臀型特别差的人才穿这个，反正看不出来嘛啊。所以说这个裤子这就受众都是一些特别丑的人啊，所以这个标的我是非常不看好的，而且我也知道它在中国的销量现在在越来越低啊，所以说这个品牌非常的有问题啊，而且这个牌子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买过，它的做工很不好啊，如果你们仔细去研究过的话就知道它做工是不好，所以我不看好这个标的啊。这个标的一没概念啊，二没品质啊，三没业绩，四形态手残啊，我不知道它靠什么东西分析，所以说大家千万不要去买它啊。这是第一个啊，第二个我昨天还说了啊，说了什么呢？就是联合健康啊，联合健康引起了一个问题啊，就是今天我不仅要讲这个联合健康啊，虽然联合健康它不是一个医药股，因为它是最重要的美国的这个寿险公司啊，它是一个保险公司啊，但是它是跟医疗有关系啊，它就相当于美国的一个什么呢？相当于美国的一个半医保账户啊，因为我们中国它是医保是国家强制的一个类似于国企给你担保的啊，但是美国的大部分医保它是通过联合健康来给你搞啊，所以说联合健康它类似一个半医保的一个组织啊，半医保的这么一个公司。它的问题在于什么呢？在于就是它没有跌完啊，从它的周线上你可以非常的清晰的看到什么呢？就是它的这个反弹非常的羸弱啊，羸弱到了一种无以复加的情况，这说明什么？这说明它大概率要去破248，也就是说这个低点啊，前低啊，它会大概率破啊，所以我建议大家不要去啊，千万不要去玩啊，这个标的你要是玩你会非常什么啊，因为你对称角度线你随便画一个最近的，你就会发现啊，它远远是什么在对称角度线的里面，所以说你是不能去抄底的啊，大家明白啊？有人说这个可能太长了，那你画到这里啊，对不对？什么时候这个对称角度线过了这个对称角度线，好不好？
你再去想想能不能抄底，好吧？所以说现在它这个标的非常的不能抄底啊，所以说这个标的要离开它啊。第二个就是说到了这个医疗的问题呢，我今天特别发现啊，就是美国的医疗股我是不建议大家去碰的啊，比如说啊，著名的诺和诺德，大家看啊，这个诺和诺德的股票已经走成了一个标准的，不是顶部溃散了啊，就是标准的崩盘了啊，就是这个标的啊，未来4-5年是不会走出来的，而且这个诺和诺德，我可以跟大家说啊，不管你这个对称角度是怎么看，我就跟你说啊，就这个标的啊，它未来要回到这个地方，23块钱啊，它现在是74块钱，也就是说它还有60%的跌幅还没有跌完啊。所以说这个标的不能去买啊，不能去买，不能说它是什么世界500强啊，什么知名公司，什么你平时在用这个药啊，所以你搞两码事情，好吧？还有比如说啊，美国著名药厂礼来啊 ，LY 啊，也是一样的，它这个头部非常明显，它这个头部是一个顶部扩散的形态啊，所以说它未来底部看到这个，好吗？啊，它还有50%要低，大家看到这个地方。但是其实美国有很多的标的都是走成这个，很多美国的医疗股都走成这个样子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走成这样子啊。肯定首先它业绩肯定不行啊，第二个肯定这些标的它都什么都离开了啊公募基金和这个社保基金的白名单啊，这些标的肯定都不在白名单里面，所以他们才会走成这样。说白了就是有很多的机构在减持它。那么背后是什么原因呢？我今天早上也看了一个新闻，今天早上刷推特刷到这个杰克船长的一个推特，杰克船长说他觉得美国会不会也要像中国一样搞集采啊？集采，我觉得是有可能的啊。大家不要觉得这个集采可能是社会主义的东西啊，不是啊。说白了什么问题？就是我觉得美国的财政上压力也很大啊，就任何一个国家一旦财政上压力很大，它就一定会什么削减医疗开支啊，这是一个必然啊，任何国家都是这样的啊。一旦财政出现问题，首先削减医疗开支啊，削减医疗开支第一步，中国叫集采啊，这个其他国家呢有各种各样的叫法啊，跟上基本上，总而言之就是一句话，就是以次充好啊，终归就是以次充好啊。在这样的情况下呢，所以我担心这个美国的医疗股啊，从现在的趋势来看，即便是这样，所以说大家千万不要去碰它啊，千万不要去碰它，美国医疗股不要去碰它，好不好？好，我们这部分讲完了啊，我们接下去讲一下那个小德斯路问了一个问题啊，就是昨天这个两地银行快速转账的问题啊。首先这个肯定是人民币国际化的一个重要步骤了啊，我们这个不可以否定它啊。从央行的无论是政绩也好啊，还是实打实的事情也好，这都是好事啊，这都是好事。那么，但是我个人觉得这个东西主要，因为这个东西其实说过很多遍啊。当年招行香港最早的时候啊，它转内地，不是转内地，不是转内地啊，就是只有招行香港的境外卡啊。持卡就可以在内地消费，我记得最早的时候可能只有15万元啊，可能我开的也不是太早啊。我记得最早的是15万元人民币，后来因为不停的有这些政策出来啊，所以说后面变成30万元每天啊。现在这个这么多香港的银行卡里面，招行香港的这个每天消费的30万元是最大的啊。我估计以后会扩展到很多本地银行卡啊，肯定。他这个目的，我个人觉得主要就是为了鼓励境外的人啊，并不一定是香港人因为在香港有很多就是欧美人士啊，他们也持有香港卡啊，来中国大陆消费嘛，也是刺激国内消费的一个重要的方法啊，就仅此而已啊。但要是从另外一句话来说，我还是挺建议大家去办一下这个境外卡啊。我没有说让大家去办这个招行香港啊，他没有给我这个广告他没有跟大家事先说明，他没有给我任何钱但是我还是建议大家去办一下这个境外的银行卡对你们以后尤其是很多年轻人刚毕业的人来说，你们抓紧时间办这对你以后的人生肯定是有百利无一害的，好吗？好了我们今天这部分就讲这么多了我们时间讲到24分钟了，我们最后再讲一下期货我今天主要就讲一下原油原油的话，为什么要讲原油呢？因为我今天早上在推特上说了我说从原油的结构上来看，封锁霍尔木兹海峡的概率可能是不到5%的。为什么就是从它的月线上来看，原油并不是一个上涨的趋势
在这个地方它是震荡偏弱或者说震荡下行的趋势的概率是远远大于震荡或者说震荡上行，或者说中枢做完大幅上行的概率啊，它是远远大于他们这三个加在一起的概率的啊。从这个角度上来说，说明什么呢？说明这个原油在这个地方它的空头的总量，做空的人是远远大于做多的啊。为什么会这样？我们不要去理解它为什么会这样啊。终归言之，资本市场的人都是拿真金白银在交易的啊。资本家控制了这个世界上的主流意志，所以说从这个角度上来说啊，霍尔木兹海峡被封锁的概率是很低的啊。因为什么呢？因为如果霍尔木兹海峡要被封锁的概率很大，说明这些真金白银的大部分的人，他们都会血本无归，他们怎么会让这件事情发生呢？啊，这些人大部分人都是资本家和政治家啊，所以说霍尔木兹海峡被封锁的概率是很低的啊，好吗？好了，我今天就讲到这儿了啊，谢谢大家，好，我们明天再见。